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第一集，今天去非洲旅游的人最常被问到的问题不是这个买不买，而是能不能帮忙从中国代购一部传音手机。这个连续坐在非洲手机界铁王座上多年的品牌，在中国却没有那么大名声。成立于2006年的传音，目前拥有 Techno、 iTel 和 Infinix 三个品牌，如今在非洲市场上几乎每秒钟就会售出一部该公司旗下品牌手机。从肯尼亚的首都内罗毕到尼日利亚的阿布亚，从尼罗河到好望角，传音手机的门店组成一张几乎覆盖整片非洲大陆的销售网。传音就跟它字面上的意思一样，正在用科技改变这块土地上人们的通讯方式。刚果人聚集的亚伦巴丛林，当地人不再敲打鼓语来为村落附近的族人广播消息，与时俱进的部落首领腰间会别着一部传音手机，在需要它的时候按下拨号键。第一次打电话的情景让没见过世面的儿童以为这是来自远古的神秘通灵术。把目光从丛林移到世界上最大的视频分享网站 YouTube， 上面关于传音手机的拆箱视频播放量都数以万计，总能在评论区看见非洲兄弟对传音手机毫不掩饰的喜爱。在尼日利亚的购物网站 Jumia 上输入 Phone， 跳出来销量最高的就是传音旗下的 Techno 手机。非洲的手机销售榜前五就有四个是 Techno。非洲本地论坛的手机板块里，每天都有无数人在纠结该买 Techno 的哪个型号。如果有人要寻找一部经得起时间考验的手机，并且能撑到2021年，就会有一堆人在下面推荐 Techno。 相信我， Techno 比你最好的朋友还可靠。传音手机在非洲家喻户晓，就连劫匪和小偷都知道传音才是黑市上的硬通货。 Hustle 到一部传音，半小时之内绝对能转手，但是其他牌子却不一定。传音手机从名不见经传到如今炙手可热，全得益于创始人竹兆江多年的海外市场经验。2006年创立传音之前，他曾在当时的国产一线品牌波导手机工作，并从一名业务员干到了波导销售公司的常务副总经理。当年为了给波导拓展国际业务，他走访了90多个国家和地区，收集到了最真实的市场数据。他认为人口仅次于中国和印度的非洲市场很有潜力，虽然这里已经有三星等国际大牌，但是占有率都不高，人们有需求但缺少供给。早些年踏进非洲市场的诺基亚和三星等品牌，就跟西装革履的商务精英一样，只进驻大城市，对破旧不堪的农村嗤之以鼻，这给了之后传音入场的机会。创业之初，竹兆江瞄准了当时空白的农村市场，就像非洲谚语说的，想爬上树就得从底下开始。传音开始了他的农村包围城市计划。传音将在国内农村已经运用成熟的营销手段刷墙广告搬到了非洲大陆，并且发挥得淋漓尽致。在互联网未普及的年代，非洲兄弟就已经被这波蓝色广告刷了屏。除了在墙上做广告，传音还邀请名人代言。位于肯尼亚首都内罗毕的售后维修中心开业时，传音就邀请了当时的市长参加，导致店面被围得水泄不通。在通信基础设施简陋的非洲，当地人通常会使用不同运营商的多张 SIM 卡，以避免昂贵的通话费用。在传音手机出现之前，他们从来没见过能插两张卡甚至是四张卡的手机。首批购买的用户就尝到了甜头，他们再也不用考虑多买一部手机或者频繁更换 SIM 卡。传音手机还有一个厉害的地方是电池续航，手机电量耗尽的恐惧感不亚于在沙漠中没水。配备3000毫安的电池，传音会故意标识只有2500毫安，用一种巧妙的方式增强用户体验。传音还推出一些半个月都不用充一次电的手机型号，
这在消费者可能需要步行30公里才能在当地市场充上电的欠发达地区，堪比爱人的温柔和体贴。传音就是一个小型移动储电站，买一部传音就不用每天像打吊瓶一样挂着移动电源出门。除此之外，传音还为当地市场研发了一套黑科技，在这个人人爱自拍的时代，全球主流手机的拍照设定都是基于白种人和黄种人等皮肤较淡的人种设计，黑人朋友自拍往往非常尴尬。为了解决这个痛点，传音特地花了3亿研究深肤色美颜技术，通过眼睛和牙齿进行人脸识别，在此基础加强曝光，并且进行美颜处理，让黑人自拍能有比较清晰的轮廓，皮肤呈现出漂亮的巧克力色。